这台空调啊，压缩机和风机都能正常的运转，可是内机就是不制冷，指定是漏符。来，我们拆开来看一下。我们先充点制冷剂进去。哎，钟师傅，你这表坏的吧？你这表不会，就是缺个旋钮。你看，现在这个管子呢接好了，一点冷媒都没有，看到没有？怎么看一点冷媒都没有？压力表是0。哦，先加点进去，看压力吧。哎，师傅，